马来西亚多处传出水灾灾情，在彭亨州文东县至少有五个新村受影响。五个新村人啊，全部浸满水。最严重有多高？玻璃口最严重只有七尺。大树被洪水冲到连根拔起，道路也随处可见泥浆痕迹。有咩损失冇咁样浸？都有噶。哦，都有嘅，你个门都烂咯。仲有咩浸坏咗？用嘅嘢啦，有好多用嘅嘢都浸坏咗啊！水灾带来巨大影响，同时也造成居民生活不便。在得知情况后，志工准备了饮用水及清扫工具，同时也想到了灾民温饱问题。他们讲啊，那边因为没有水啊，没有水啊，所以的出去打包啊，也没有，也抢不到东西啊。他讲，所以等他们在家煮那些面咯。所以现在我们就送热水给他们咯。安迪，吃饭啦，吃得惯冇啊？在嘅，好好食啊，好好食啊，好我。Hello， 我哋全家要开饭咧，爱冇？水灾过后，期许一口热食、一顿温饱，能成为村民重建家园的安心力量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叶彩虹、许家祥，马来西亚报道。